我们现在就吃中午饭了。今天吃什么菜呢？我们现在是，煮南瓜、炒南瓜、南瓜叶，反正过几块都是南瓜。开始吃饭。这是炒的南瓜丝，这是南瓜叶，这个是煮的南瓜。今天反正就是南瓜烩。上面还有一个南瓜没吃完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天天都吃南瓜，吃不赢啊！那里还有一个已经老掉了。现在我们都是南瓜开会了，现在还如果再那个的话，可能天天就是人都要变成南瓜。不过南瓜好吃，不管是炒还是煮都可以。我的妈呀，南瓜1个、2个、3个，这里都是6、7个，还没有。哎呦！就会把我吃。不能笑他嘛，李鹏。哎呦，哎呦，背不过去了。哎呦，推不起来。都看一下水里面没好了。哎呦，水的。我们弄粉粑粑吃。好，有点我这样也是的，妹儿家这个粉粑给炒一下。我们倒粉粑。好，练练粉粑。这个练练丝，那要快吃啊！练练萝卜，辣子。这边今天我们是吃饭了，中午饭也是晚饭。这是粉包，这是炒的瘦肉，这是炒萝卜。今天我们在地里面来采红瓜了，看，哟，多得很了，这个红光干的。真哟，这些你怎么淘的嘛？这天天都空的。对，哇，这看到没有，姐妹们，我们的红瓜就是这样子，红瓜真的是像红瓜，到处都是。哇塞，看看这个红瓜，哎呀，这红瓜好多。哎呀，我一红瓜的很香的，这个脸上老的太多了。你放叶子进来，红瓜叶子又出来。哇，我淘的吧？这个是小尖尖是这个，知道吗？知道淘的吧？好了嘛，你看这个弄点儿红瓜藤，还有一个，你给淘的了吗？好。哦，这给你说了好多，那个等一下还要多少？哎呦，嗨，哎呀，这个红瓜太多了，吃不完。
今天我们来炒个菜苔，简简单单的。先把胡辣子爆香，哎呦，倒入。盘中，哎，好，我们开始吃晚饭。然后今天这个肉是煮的啊，最先来这个，好好吃，好香。这炒个肠子。为什么我吃肉那么厉害？就是这样子。这是肠子炒的，白水萝卜。我们看了苹果回来，在这里烧几个洋芋吃，然后再烧一个玉米。玉米。我也吃鸡蛋。我也是要吃鸡蛋。你的家。看着嘛，我先放这个葱。我看看你。这海椒的种数有点多。还是刚到这最多。咱先吃鸡蛋，肯定味道不行。这个也给过。给过吗？你看不到红椒吗？哦。你两个去买茶。好的。对，杨二，你还吃点洋玩意儿啊？没有，我想。